2014年12月23日，吉兰丹发生了自1967年以来最严重的水灾。坐落在上游的瓦旺森和中部的瓜拉克赖地区已惨遭没顶。瓜拉克赖大街的数十户人家被逼在午夜收拾贵重的东西，清晨离家避开大水。许多低洼地区的居民来不及收拾细软，就逃离家园。这是大水退后三个星期的瓜拉克赖大街情景，绝大部分商店都还没有恢复营业，街道堆满垃圾和布满泥泞，一切白夜待兴。这边是这边最严重是几号啊？啊？二十几号啊？那边？到十四号。十四号哦。二十四号开始的。因为我去关木山嘛，那边是二十一号。啊，就是关木山那边就供出来，我们二十四号。我们这里二十四号。我就是暂时洗房间的这间水，也没办法，没办法。啊，花时间喂了水坝，嗯，啊，因为他们开太厉害了。哪里的水坝？跟你那边。啊，跟你店那。啊，跟你店那边。丁家奴的啦。啊，那哎。嗯。啊，第二是，第二为了是疏通的关系，他们长太多坝了啊。哦。啊，就像咯。那一带你郭沫山那边呢？你觉得？啊，总之，所以郭沫山啊，总之八就是了啦。嗯。就是这样。因为我听说很多，就是很多泥浆嘛，就是泥浆咯，就是泥浆多，所以说就是八的关系咯。以前没有那么多泥浆。啊，没有这么多泥浆的，以前没有这么多泥浆的。你讲以前有这边有淹过吗？过来过来。67年了。67年呢？啊，那时候没有这样严重啊。没有这样严重啊，差不多到腰水而已。67。除了那个就没有了啦。就没有了，就是20多就在老街那一带了，这个叫新街，那个叫老街。新街完全没到了。没到的，二十多老街。这是第一次了。啊，第一次。嗯。60多年第一次。你可以讲它的严重的程度吗？就讲你们经济上损失大概怎样？我看应该是95%。嗯。95%。什么95%怎样？损失了。哦。就讲东西坏到完那些。啊。95%。这边也受被淹到了。店有多少间大概？店啊，哎，我看街上我看有差不多有500间了、啊。新街啦？对啊，新街。还没有包括旧街那边呢、啊？它是像那个范围啊，这个范围啊。嗯。是呀，500间呢。你们估计要多久才能够恢复啊？才能够开始做生意？我看最少都3-4个月。嗯。可以做生意。所以你是觉得？当然雨量也是很大啦，是吧？啊，就是、雨量是很大。不过那些其他上面砍柴啊，什么什么都有加，啊、就有影响这个了。影响了。嗯。嗯。这次的雨量大概多少啊？就是讲下了多少天的雨开始阵？应该头尾有2个星期了。两个星期的雨了。嗯、它水是一下子来还是慢慢？一下子来哦。一下子大水来了。所以你相信那个是大上面的山油一下冲下来的啊？他那条街震的时候，老街啊，嗯，我们这里还每个做生意的那天晚上，嗯，就是半夜才淹水的这里。哦，突然间来了，啊那个、突然间来的，就是这样，嗯、啊，没有人想到。
这样子死掉了一公里。哦。我姐姐给我。政府有给什么帮忙吗？没帮到什么的，我也暂时没帮到什么。哦，吃的什么都没有给。哎，有一些外面的人有带来啊，就是外面的人带来的。只是最好照顾我们的就是 DAP 的。DAP。刘振东有搞过一下。昨天有碰到他。啊，那我就不碰到了。政府没做到什么了，肥皂党啊，什么党没做到，就是 DAP。洪水淹没期间，国能停止了吉兰丹州内510个配电站的操作，多区宣告停电停水。瓜拉克赖大街直到现在还在治水，多数商家和居民无法进行清洗工作。这也是自己的水啦，这个是他们自己拿的水，自己拿了，因为他们拍一下子就没拍了了，拍一两天没拍了。自从24号到现在开始了，没水来了。就是水灾大水过后了，啊，都没有水，一直没有水了。在你们怎样清洗的吗？就是他们给我们自己去拿水咯。去哪里拿？他们会来拍水了。我来拍了，不过不多了。不多了。不够用了，就是。不够用，怎样就是不够用。那个自来水还没有接到啦。自来水没接到，来一下子就没水了。所以说就变成很慢了哈，我们的恢复的工作，估计损失大概多少了？对，这场水灾损失应该是有那么有七八十千了。